今天我们聊聊贪财好色。我有一次和一位千亿营收公司的总裁同桌吃饭，他就举起酒杯说：“我们在座各位不过都是贪财好色。”我不知道你听了什么感觉，是不是觉得怎么有点粗鄙啊？但是我相信还有一些朋友呢又会深以为然。问题是，我们真的理解了财色二字吗？有这么一组心理学实验，几个研究人员找来一群普通人，让这些人呢看几张照片。这照片上是一些非常漂亮或者帅气的异性。看完之后呢，让一部分人去想象和他们约会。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研究人员给这群人发了一笔模拟资金，让他们去选购商品。那些刚刚看了美女的男性突然就不怎么在意柴米油盐了，开始研究名表、跑车和昂贵的私人餐厅。他们愿意在奢侈品上花钱的欲望大增。而女性们的表现也变了，更加愿意去参加志愿服务，帮助别人。不过这得是那些公开可以被别人看见的慈善哦。如果是私下默默的帮忙，那对不起，没有积极性。你看，只是看了几张照片，想象和这些帅哥美女约会，人的行为居然有这么大的变化。这项研究发生在2007年，亚利桑那州立大学和几家顶尖机构的研究人员把它发在了《人格与社会心理学》杂志上。主导这项研究的学者叫做维拉达斯·格里斯克维丘斯，他们就捕捉到了人性当中一种很微妙的东西。比方说，我们平时购物你说到底关注什么？我关注性价比。你看，觉得这是好事，是我自发的。但是这个实验就发现，人常常是在给那些看不见的观众做表演。你说这个东西跟贪财好色有什么关系？别着急，我们继续往下看。2011年，还是这批研究者，他们呢就决定继续往下研究。学者吉尔迪桑就主导了一项关于消费习惯的追踪研究。他们就发现大家买那些不实用东西的动力和孔雀开屏是一回事。比方说，一个小伙子，他想找一个伴侣，他自己都没有意识到他消费的行动会变化。比方说，他会去买那些昂贵的手表和奢侈的衣服。至于这个表它没有电子标准，或者这个衣服舒不舒服不重要，核心的动力就是得让别人看见我有这个实力。而西方学术界给它取了一个名字，叫做炫耀性消费。那为什么说这个例子呢？因为在我们的日常观念当中，常常把钱和色是分开的，觉得钱是做生意搞事业嘛，而色是男女交往。而这个实验就发现，色也就是对亲密关系和繁衍的欲望，是真正的底层的动力，而财就是用钱去买一些奢侈品来展现实力，是色这种动力驱使下的一种行为。所以一个人如果向往亲密关系，有原始冲动，这种欲望会直接转化为想去搞钱、想去消费的力量。也就是说，在人类的潜意识深处，财色共用同一个根。斯坦福大学的神经科学家布莱恩·克鲁森在2007年做过另外一个实验。他找了26个人，让他们做核磁共振，同时呢，在他们眼前放一块屏幕，不断的去闪过各种商品的图片和标价。最后呢，就问他们买不买。这个机器就同步记录他们大脑当中的血液流动。这个设备就记录下大家在面对金钱欲望的时候大脑的一些活动。比方说，我看到喜欢的东西，我大脑当中的这些特定区域会亮起，代表着我们想把这个东西占为己有。但这个价格一出来我觉得这个东西我买不起，那么大脑当中另外一个区域，就是处理痛苦恶心的地方，他们被激活。所以买不买看起来这个人在理性决策，实际上是人的大脑当中的两股力量在拔河。如果我想要占有的兴奋超过了花钱的痛苦，人就花钱，反之就放弃购物。那克鲁森的团队通过脑电波就发现哪怕这26个人还没有决策呢，只要我去看你大脑当中哪个区域更加活跃，就可以提前预测出你到底买不买。你看，我们的身体非常诚实。那看起来我们在生活当中常常权衡利弊，实际上是我们身体深处的欲火，或者是害怕失去的心疼，帮我们做决定的。而钱和色的底层运作机制和这个拔河的逻辑是一样的。其实把时间往前再推2000年，当时的修行人早就发现了，在我们华人的文化语境当中
财色这2个字没有分家过呀。民间说酒色财气，修行人讲财色名食睡呀。我们现在常常觉得谈钱俗气，谈色流氓，但是你真的去看古代经典，你会发现古人很清醒的。在《礼记》当中有一句定调子的话，就是饮食男女，人之大欲存焉啊，说这个吃饭是维持我们的生存，而男女是为了延续生命。就古人知道这是人身上非常大的一种推动能力。你想活得体面，想寻找伴侣，这是天道，也是人道。而孔子说的更加实在，他在《论语》当中说叫富于贵是人之所欲也，他也非常坦荡地承认财富地位大家都想要。而到了管仲呢，他就说得更透彻了，说仓廪实则知礼节，衣食足则知荣辱。你吃饱肚子的人才能顾得上这些体面和礼貌。这背后就是我们今天说的财。一个人为什么特别想要赚钱啊？很多时候未必是要荣华富贵的，而是缺少安全感。我要是生病了怎么办？我在亲戚朋友面前，我希望能混得好一点。所以财的底层是安全感，是人尊严的重要来源。如果没有这个基础，你饿着肚子谈高尚，那是空中楼阁。那既然财色是人性，是天道，那为什么后来又变成大家眼中的洪水猛兽了呢？老子在《道德经》当中写过啊，叫五色令人目盲。接着又说叫难得之货令人行妨。难得之货就是那些奢侈品嘛。这个东西本身没有错，错在如果我们一直盯着这些东西，它又难以得到，我们的行动会变形。人可能会透支、攀比、嫉妒。所以说五色令人目盲，是说我真正的需求看不见了。我就想到之前会有一些朋友来找我啊，说你能不能帮我补算一下，或者说能不能调整一些什么东西让我发财呀、赚钱呀。我一定会问一个问题，我说赚钱是你的目的还是你的手段？你赚到钱了，到底想要实现什么？我发现没有一个人能答得上来。真正的需求看不见了吗？就真的是五色令人目盲。那在过去啊，漫长的农业社会，人们可以靠着宗族礼法，日出而作呀，日落而息呀，把这2股能量控在一个合理的范围内啊。所谓那个时候的车马很慢嘛。但是到了今天的工业化时代，我们的环境变了，这2股欲火被现代商业社会的精英那是研究的明明白白。我们先说贪财好色到底本质是什么？你看，先说色，大家第一反应可能就是男女之事。但如果我们站在更高维度的视角去看呢？站在人类进化的角度去看呢？查尔斯·达尔文在1987年写过一本探讨人类由来的书，他在里面系统性的谈到一件事情，叫做性选择。这个性选择说的是说性呢是人生命的一种本能，生命在展现自己，呼唤同类，等待被选择。所以一个人被漂亮的脸蛋吸引，或者被挺拔的身姿吸引他的潜意识当中捕捉的是一种生机能量，是一个人旺盛的生命力，或者他的基因很健康，所以它是一种繁衍下去的希望感。所以从这个层面上色代表着一个人身上的那种能量，那种热乎活人感，代表着你想和这个世界建立一种连接，想和一个人建立深度关系的亲近感。所以我们回想一下生活当中的场景，如果一个人真的对任何美色都没有一点念头的话，这样的人是不是修行到了极高境界？不是，往往是生命力干涸了。换句话说，他不爱这个世界了。那这种生命力是写在我们人类的基因当中的。也就是说，每个人都可以理直气壮的好色呀，但不是贪淫。你看，好色只是想法，而贪淫是行动。我们再说钱呢，这个世界上真正对钱毫无兴趣的人非常少吧？有些人嘴上说我不在乎钱，往往是没有到人生低谷。在1899年，美国有一个学者叫托尔斯坦·凡伯伦，他花了很多时间去观察社会上那些有钱人是怎么生活的。他就发现很有意思钱这个东西它可以换来社会名望。就有很多人想赚钱，他说我要好车好房，实际上他很多时候是希望见到这些老朋友同学聚会，我不需要看别人的脸色嘛，或者是我家里有一些变故也很从容。所以我们刚刚说财的深处是安全感，是选择的余地。如果一个人完全没有了财运，往往并非是看破红尘而是在一次次的挫败当中真的就放弃了对命运的掌控权。然后这里可能还是有点疑惑，既然财和色这么重要，
因为很多人想赚钱，有好车好房，是希望能够跟亲朋好友聚会的时候，我很体面，我有面子。你看，财的深处是安全感，是选择的余地。如果一个人完全没有财运，你说他是看破红尘了吗？往往不是，是在一次次的挫败当中放弃了对自己命运的掌控权呀。然后你可能这里还是会有点困惑，既然财色这么重要，是我们的原动力，那为什么我们在追逐他们的时候，往往感受不到快乐，而是痛苦和疲惫呢？你去看呀，很多人赚到钱了之后，并没有变得更加有安全感啊，反而很焦虑。那些追到了心仪的人物，他就觉得圆满了吗？未必啊，可能很快就腻了呀，觉得空虚啊。这里的麻烦就出在我们人类大脑的一个出厂设置上。1998年，密歇根大学的神经科学家肯特·贝里奇和特里·罗宾逊在研究大脑奖励机制的时候发现了一个漏洞。就过去我们一直以为我想要一个东西是因为我喜欢它，想要和喜欢是一样的。但是贝里奇和罗宾逊通过大量的观测实验就发现本质不同。负责喜欢的系统在我们的大脑当中它范围很小，也很容易满足。比方说你吃了一口好吃的，那个心仪的人对你笑一笑，你就会得到愉悦感。那负责想要的那套系统呢，它又很大很活跃，像是永远填不满的黑洞。更要命的是这个想要的系统是可以脱离喜欢的系统单独运行。什么意思？就意味着环境的刺激可以勾引你想要的动力，让你饥渴难耐，非得到不可。那你为了得到它，可能会熬夜拼命，甚至去算计别人。你以为你拿到了很狂喜，实际上你到手之后，那种微弱的喜欢，它给不了你期待的那么大的愉悦感，所以你真的到手了之后，你会产生落差。这就能解释人世间大部分的荒诞呀。很多人没有拥有之前会去看跑车、名表、豪宅，去想象我要是拥有之后我该多开心呀。他真拥有了，你扔给他们，新鲜感几个月就没有了，剩下的你会觉得维护保养怎么这么麻烦。我以前有个朋友，他特别喜欢鱼后来发财了之后买了一个巨大的鱼缸，把客厅都像一面墙一样的。他说我有这么大的鱼缸，我多幸福呀，我天天沉浸在鱼的世界。结果后来就常常抱怨说，他最累的就是穿着大胶靴跑到鱼缸当中洗鱼缸。这个感情也是一样的，一个人可以花几年的时间去追一个人，心心念念的，真的在一起了，你会发现好像我也没那么喜欢。这就是我们大脑当中的一个 bug， 就我们大脑的渴望大的惊人，而我们人类享受的能力又小的可怜。再加上我们现在又生活在一个高度发达的商业社会当中，有一大批聪明人懂得这一套 bug 就专门盯着我们身上的这两股欲火。说到财色的欲望古代的那些帝王将相，你看那也很多，但那个时候物质匮乏，信息闭塞，一个普通人他一辈子也见不了几件稀罕物，就算你欲火滔天，他也找不到能量。那么只有极少数掌握着巨大资源的人才会去夸张的炫耀攀比南朝的笔记文献《世说新语》当中就记录过一段魏晋时期富豪斗富的事情，说这个晋武帝的舅舅王凯得了一株2尺高的极品珊瑚树，他拿出来给当时的大富豪石崇看，石崇就拿过一把铁如意，当场把这个珊瑚砸得粉碎。王凯急了，以为你石崇干嘛？你是不是眼红嫉妒啊？石崇让人从家里搬这个珊瑚树来赔，3尺的、4尺的、6、7株，跟你那株差不多的更是数不过来。这几个人砸珊瑚斗家产，是他真的在乎那块石头吗？他当然不在乎，他就是展示权力，显示我的地位。而在古代，这种拿钱换名声的游戏门槛是很高的，那普通老百姓是想都不敢想的。但是今天的商业社会让我们每个人都能做到。怎么做呢？就是把过去那些只有达官贵人才能炫耀的舞台给它拆成很多很多的小舞台，然后通过你的手机塞进大街小巷。我们先来看看商业社会是怎么拿捏人的财富的欲望的。我们前面聊到，你看一个人买东西，他大脑会有拉扯吧，一方面你想要占有，一方面又觉得我失去钱我很痛苦，会互相博弈。那么现代商业很精明的方法就是想尽一切去放大你占有的快感，同时帮你屏蔽掉付钱的痛苦。怎么放大快感？我不再卖给你一个具体的物件，而是卖给你一种身份的错觉。比方说一杯咖啡，它本质不就是咖啡豆跟水吗？我卖给你的是下午3点的都市精英感。
让你觉得我在写字楼当中很有体面。我卖你一辆车，本质就是代步工具，但是你看了广告，永远都是什么空旷的高速公路啊，夕阳下的海岸线，它卖的是自由，就好像你拥有它就成功了啊，掌握人生了。那么你的潜意识会被植入一种信念，就是我买下了这个东西，我就可以成为那种身份。于是你那个庞大的想要的系统会被不断的撩拨，你的欲望会越来越旺。而到了掏钱的环节，如果这个时候说来真金白银让你掏出一大叠的纸币，一张张数给你啊，100、200，你会很痛苦的，你会觉得心疼犹豫的。但是现在的支付方式你看不到钞票了，指纹贴一下，刷个脸，轻飘飘的数字就过去了，甚至还非常贴心的提供什么分期付款，把这个大的痛苦给你切成几十个你感受不到的小痛苦。那没有了真金白银离手的痛感，这个大脑的防御机制就失效了。你随便逛逛街啊，在家里躺着玩玩手机，随时随地都有无数个经过精心设计的漏斗来承接你的这种购买欲啊。那说完了财，再看看色呢？这现代社会拿捏色这种方式更加隐蔽，但也更加密集。你逛个商场，那满墙都是精修的各种漂亮脸蛋吧？你打开短视频，那屏幕当中每天都是无数的俊男靓女啊，要么展现身材，展现笑容，还有一些人玩擦边。一些虚拟偶像呀，精心包装的恋爱综艺呀，情感博主啊，都在提供一种好像触手可及，马上就能得到的亲密感。而我们的大脑很多时候你分不清现实和虚幻的，只要你看到这个画面，你身体当中的欲火会被撩拨点燃。而在大自然当中啊，一只动物只有在遇到合适的配偶的时候，它才会去调动身体的能量去展现自己。而现在你一天当中能在屏幕上遇到几十上百的完美对象啊，这是我老公，那是我老婆的，于是你的潜意识就在持续的刺激当中不断的起立兴奋，空转没落。所以很多年轻人真的很累啊，你什么都没干，你不断的刷手机就刷到精疲力尽了。那真的到了现实当中谈恋爱，你还能提得起兴趣来吗？你那个满足的过程多长啊？你在这个地方能量被透支了。那本来这种能量呢，是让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去推动着我们去建立链接，去构建深度关系，但是在无数个这种虚拟的画面当中，它被漏光了。所以商业社会它编织了一张非常大的网，就看起来你觉得我很自由呀，我看什么视频，我买什么衣服，不都是我自己选择的吗？但实际上只是那些环境把你对财和色的欲给点燃了，等到你被点燃了，再给你一个出口，说来这里就痛快了。所以当一个人不知道自己的欲望怎么来的时候，商业社会就把它安排得明明白白。那么这种安排到极端，就会出现两种截然相反的问题。第一个极端是觉得脏，不接受。比方说有的人从小接受的规训就是谈钱伤感情，好色是下流，追求物质是不高尚的，关注皮囊是肤浅的。他带着这种观念长大，那遇到和这些利益跟性吸引相关的事情，第一反应是掩饰。我明明好想要，我不敢说，我其实心里面是想要钱的，但是我一定要给自己找一个宏大高尚的借口。我遇到喜欢的人，明明我心里非常心动，我就装作我没看见，假清高。那问题是头脑的压抑怎么可能战胜得了身体的欲火呢？你不允许它在正常合理的渠道表达出来，它就一定要找代偿渠道。你去看有的人嘴上说我对钱都是不在乎的，真的遇到跟他切身利益相关的事情，你看看他反应比一般人更激烈。越是把道德标准提得高，你越是对待别人就很严苛，因为心里不甘心。那另外一种极端是放纵，因为有人会觉得叫人生得意须尽欢嘛，我有欲望我就想干嘛去干嘛。这个时候我们人往往容易高估自己的理智。在2006年，杜克大学的丹·埃瑞尼和卡内基梅隆大学的乔治·罗文斯坦做过一项关于人在叫热状态下的决策研究，就他们想看一看人在情绪和欲望被唤起的时候，这个判断力它会不会受影响。这个研究人员就发现，当参与者这些原始的这些冲动被激活，他们原本冷静时候做出的承诺设置的一些底线风险评估瞬间瓦解。说白了就是脑子一热，不管3721嘛，会做那些不可理喻的事情。我一个朋友就跟我抱怨，他老妈自从学会网购之后，那家里就堆满了不需要的东西呀。洗衣液说一箱一箱的买，也不知道什么杂牌的，买了也不敢用。网上看到那些卖什么鸡鸭鹅肉的，一买一大堆，家里的冰箱都有塞不下了，做出来之后反正也没人爱吃。
你看，这就是热状态。那等到这阵风过去之后，你回看自己怎么买了这么多的东西啊，那又没有用，又觉得后悔。那艾瑞尼在研究当中就点出了问题的关键，想单靠我们的理智和意志力去对抗本能非常困难，因为环境一变，理智就容易下线呀。在几千年前，佛教传入中原，后来在汉传佛教的语境当中，就把人最容易陷进去的5个坑总结成5个词，就是财、色、名、食、睡，就是我们常说的5欲。而在早期的佛经，比方说佛遗教经当中啊，他们会反复强调叫做善护其根。这个根呢，指的是人叫做眼耳鼻舌身，就是我们接受外界信息的门户。那古人为什么要守住这些门户呢？因为他们比现代人更深地体会过人性脆弱呀。我眼睛看到了名贵的首饰，如果没有一层觉察拦在眼前的话，我们的潜意识会马上开始运作，紧接着就是占有欲起飞，理智在下线，动作就变形。所以真正消耗人的不是钱和色本身，而是一边我又压抑着自己，我觉得这个东西不干净，一边呢又眼巴巴的想去要，那另外一边呢是被外界的刺激拖着跑，我又管不住自己，真的到夜深人静又会觉得恨自己，不争气。那么这种来回拉扯呀，人就会产生内耗，把人的精气神给消耗掉了。那么如果我不压抑也不放纵，面对这2股能量，我该如何去安放它们呢？其实啊，路一直都在。老子在点破了5色令人目盲之后啊，紧跟着给了一个非常简单的解法，5个字叫为腹不为目。意思是说，满足我们肚子的需求是顺应天道的。我饿了我要吃饭嘛，天冷了要穿衣，它是很正当必要的。麻烦的是那个目，就是我看到别人开着豪车，哪怕我只需要一个几万块的代步车，我就会有匮乏感。我在网上看到那么多美颜的帅哥美女，再看看我的老婆老公，我看不上嘛。这就是在用我们有限的心力去填补那个永远填不满的黑洞。所以你会发现，现代心理学当中讲那个专门想要的那个神经系统，和2000多年前老子说的目，遥相呼应。想要就是眼睛被勾走，喜欢是肚子真正消化后得到的滋养。所以真正的高手从来不会想着说我要灭掉欲火，而是我既然有这个能量，我给它找一口锅。那怎么造这口锅呢？在现代心理学的认知行为疗法当中啊，有一种微行动，我们普通人生活当中随时就能用。你也不用什么打坐闭关，你遇到一个关键时刻，你停一下。比方说我深夜在那里刷手机啊，我看到这个奢侈品，这个不错呀，我想要。我看到那有个美女那个帅哥呀，我也不管人家有没有对象，我就先跟他搭讪。这可能是一个关键时刻。那这个时刻呢，第一步先不要急着去满足欲望。第二步更重要，就是我们不用自责说我怎么这么庸俗啊，我那么容易被忽悠呀，因为这种自我攻击它完全不滋养我们。那第三步呢，是把这种忽然来的欲望当做一个来做客的陌生人，你往后退一步，就看着这个欲望，你看看他想把我们带到什么地方去。这个包包非常漂亮，我真的需要这个昂贵的包包吗？还是我觉得在这个城市当中我太孤独了，我太不受重视了，我急需这样一个奢侈品，我背在身上出门之后，向周围的人证明我很成功。我是真的很想去了解这个充满魅力的人吗？还是觉得我生活太无趣了，我想用这种危险的快感去满足一下，觉得我还活着。这就是把指挥权从目还给腹的过程。很多人对传统的修行有很深的误解，觉得高僧大德那都是压制欲望，让人清心寡欲。不是这样的。佛教说善护其根，它是承认人是有欲望的，只是欲望产生那一刻，我停一下，我去观察那个念头，看着它生灭，而不被它牵着鼻子走。而道家修行，它讲念经化气，这个念的过程，就是我们的身体产生了原始的欲火，不把它浪费掉，把它当做一种能量去平移到我们的事业或者学习上面去，用世俗的鼎炉把身体的欲火转换成我们需要实现目标的那种能量。当你开始问自己的时候，你的理智就开始接盘，你就不再是冲动的奴隶。比方说，我真正需要的是，我觉得我现在不受重视，我就特别渴望被大家认可。那我原本用来买奢侈品的钱，我可以省下来，我学一门手艺啊，打磨一个作品啊，
我用真本事来让大家认可我。如果我真的本人很无聊，我就想找另外一个人让我活得更加生动有趣，做不到的。那我们就可以先取悦自己，我布置房间呀，参加一些有创造性的爱好活动呀，就相当于这些欲望被我们看清之后，变成了我们向上走的燃料。那么孔子到了晚年，他总结自己一辈子修行的心法，说了一句很著名的话，叫做七十而从心所欲而不逾矩。很多人有误解啊，觉得这个重点在不逾矩啊，觉得这个人老了应该他不逾矩呢，但实际上它的关键是从心所欲。欲望是在的，只是我家中的这个火不会引发火灾，是我锅膛当中烧翻热菜的能量。那这个时候世俗眼中的财色就变成了我们可以去创造感受的生机。我们这辈子绝大多数的痛苦来自于我们误判自己的力量，我们花太多的时间跟自己的天性打仗，在羞耻和放纵之间来回摇摆。那么今天希望这一番拆解可以让你看清自己那些隐蔽在日常消费那些情绪背后的天机。财色从来就不脏，它一直在那里等待着我们清醒的去认领它，驾驭它。当你不再害怕心中的欲火，你自然不会被精明的商业社会牵着鼻子走，也不会陷入一个人的焦虑和无聊。如果今天的分享帮你看清了一些长久以来心头的拉扯，或者让你对自己的某一个念头有了完全不一样的理解，不要让它溜走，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只言片语，把你的感受写下来，因为可能你不经意的一句话会成为开解另外一个路人的钥匙。也欢迎你把这期视频分享给身边那个总在内耗跟自己较劲的朋友。智慧从来不是孤立于书本之中的，它是在我们彼此的连接和看见中慢慢生长出来的。这里是牧羊奇谈，用理性破译命运，用灵性抵达自在。我们下期再见。